一个超级的家族，仿佛是传说中的金蛋鸡，代代相承。你是否也曾梦想拥有一支这样的赢钱系家族，每年都能在歌界赢得满堂喝彩？走，伟伟带你揭开这个家族的神秘面纱，一探究竟。这个家族的成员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他们高傲而自信，仿佛天生就知晓自己的不凡。这个家族的故事要从一名为神鹰三百的鸽子说起，他的名字在北京开创如雷贯耳，凭借超凡的实力赢得了四冠综合歌王13名，即300万的奖金。他的姿态犹如雄鹰，故得名神鹰三百。看，这就是神鹰三百，他的父亲是佛格科的大道天成，而大道天成又是2013年 WHZB 雌歌全国歌王亚军艾米丽的亲兄弟，源自佛格科基础配对独眼大道与斯内普，母亲则是盖比第一种熊闪电号的侄子与哈利全姐妹的融合。他巧妙地融合了佛格科的速度与盖比的稳定，成为了卡尔一对标志性的黄金配对。而随着神鹰三百的一战成名，这个配对也逐渐地被重视起来，他们的子代多数直接留种，而孙代在工棚赛中赛季卓越，仅在刚过去的赛季中就有18羽在工棚入围，其中9次进入单关排名前100名，23次晋升前500名。这一连串的佳绩充分证明了这一配对的高入围率和高奖位优秀的遗传特性。这个家族的血脉宛如一条永不干涸的金色河流，流淌着卓越与荣耀。神鹰三百直系后代在赛场上的杰出表现无需多言，而其亲兄弟姐妹的后代也同样展现出非凡的竞技天赋。在与凯尔相同赛线的工棚中，神鹰三百亲兄弟的子代连续2年获得了高位，一羽是2022年四冠歌王的25名，一羽是2023年四冠歌王的12名。而歌友们使用这个家族的后代也取得了令人瞩目的成就，如2022年阳光工棚双冠歌王的11名，三冠歌王的冠军，以及2023年凯尔工棚双冠歌王的冠军，赢得奖金650万，再次证明了其家族卓越的育种价值和不凡的竞赛实力。而这样的家族，我们自豪地称之为金麦家族，这个名字代表着他在歌界的卓越与显赫。金麦家族的每一位成员，无论来自哪个分支，都在歌界舞台上彰显着自己的才华和实力。那么您歌社中的金麦家族成员又是何种风采呢？